炸酱面的做法千千万，不光老北京的炸酱面好吃，我们老陕的炸酱面也是杠杠的。炸酱不香，一吃就慌，炸酱到位，人间美味。干货全拿走，开店也不难。大家好，我是品东阿杜。我们老陕的炸酱面会用到三种酱：黄豆酱、大酱、甜面酱，主要突出一个复合酱香味。黄豆酱50克，大酱100克，甜面酱300克。老北京炸酱面主要用的是干黄酱，各有各的特色。肉呢，切成黄丢肉粒大小的丁，不要切得太小，太小显得太塞皮，一点都不好手。肉呢，我们用的是一斤。做炸酱呢，葱姜少不了，葱花100克，姜末20克。做炸酱呢，可以用纯肉。今天呢，咱们搭配半斤香菇，一是增加风味，二是节约成本，称称量。3两油，先烧热，下入肉丁。炸酱炸酱就是先把肉炸到干香。这样炒出来的炸酱吃着才不腻，肉香味浓郁，不然吃着水囊囊的不美气。保持中小火慢慢炒，你看它的油就出来了。炒到这种，你看肥肉发干，来点白酒去去腥，姜末全下，葱末下一半，继续炒，炒出葱姜的香味，再下入香菇一起炒，让香菇的鲜味和肉紧紧的拥抱在一起。香菇炒软炒熟，下入配好的酱料。这个时候就要改小火了，慢慢炒，慢慢推，防止粘底糊锅。仔细看这个火候，摸这个小泡泡就可以，慢慢的把这个酱香味炸出来，这个酱才带劲儿。酱香味整出来以后，加入半斤清水，烧开以后来点十三香和鸡汁，提提香，提提鲜。最后小火咕嘟熬到粘稠，加入另一半葱花。葱花为什么要两次下呢？第一次是为了增香，第二次也是为了增香。但是第二次呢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，不用再熬了，这样葱香味更窜。炒完收工，炸酱出锅，这样我们老陕风味的炸酱就做好了，拿它拌啥都是个香。实在忍不住，先替大家尝一下大葱蘸大酱，来年一定旺。那顺序怎么有点辣？我们再切点黄瓜丝、红萝卜丝，接下来就简单了，水开下面。今天的这个面呢，用的是机器面，其实用我们陕西地道的彪彪面才好吃。为什么没用呢？就是因为我懒，对，就是这么理直气壮。面煮熟，装碗，马上红配绿，美美的一勺炸酱往上这么一盖，这样我们老陕风味的炸酱面就制作完成。趁热给它这么一拌，面上裹着酱，酱味沾着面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这小味用我们陕西话说了咋了。今天的炸酱面教学就到这里，关注我们学习更多专业小吃技术，我们下节课见。